地吗？我的体内世界竟然和宇宙本源之地连接了通道。这是世界之力，体内世界因为这股力量的冲击而扩大了10倍。 巨兽突破到了界柱级，它现在的身长已达到100公里。鳞甲羽翼一旦展开，可以轻易遮蔽地球上任何一个城市，眨眼即可绕地球1圈。魔杀族分身也到了界柱级。 世界，这是只有界主级才能够创造的。你成功了！若主人能看到这一幕，也一定会很开心。这是。 殿下他获得了宇宙本源法则的承认。这就是被金之本源法则承认的感觉吗？对法则的领悟速度已远远超过了总监。怎么样？借法则海洋之力，九羽混沌杯的第3幅暴雨图，我也已经参透，相当于闯过通天桥9层的法则感悟度。好，可以去请示元老了。 主人，安插在金角族群的内线传来消息，罗峰不仅击败了极速天才悲怆，还获得了本源法则承认。那个9号是，提高级别为3号，同时吩咐拉斯奥大陆的内线可以下手。 元老竟然降临，这简直百年一遇。这个人族特使竟然获得了本源法则的承认，这下可不容小觑了。各位金角族的朋友，我已将人族与金角族在矿区的协议重新拟定，递交给元老大人，保持平等互惠的关系，并根据冲突损伤派发了前务币。同时，为了避免两族之间再起误会，我也会给两族交涉开辟一个透明的渠道，以防外族再从中作梗，破坏我两族友谊。记住，
我们不是敌人，而是坚定的盟友。这个人族罗峰，还真是让人惊喜不断。看来你很欣赏他。哥，你什么时候回来的？听说你的实力已经是通天桥第10层的水平了。再不回来，恐怕我族颜面便丢尽了。他的实战如何？他的眼神兵操控能力并不及我，但具有莫名强悍的爆发力，着实恐怖。幸亏他是盟友。盟友？别被他洗脑了。人族只是拿我们当炮灰的压迫者，想要我族存续，只能靠我们自己的力量，让他们变成炮灰，这才是宇宙生存之道。啊！此次调停，罗特使居功不少。仰赖希罗多元老的圣杯秘典，以及元老的支持。此事已了，我也当。可惜特使已经参悟了圣杯，获得了秘法，一时想不起拉斯奥大陆还有什么地方能对您更有助益。有一处，元老，我申请准许罗特使前往兽神峡谷参悟兽神雕像。兽神雕像？希罗多元老曾言，只要有谁能悟透这一座巨型兽神雕像，那么便会拥有媲美他的实力。只是不知多少纪元以来，无人可参透其中奥妙。若特使有兴趣，可前往一观。多谢元老。这就是兽神峡谷了，希望罗特使能有所得。只是依照族规，外族人只有兽妖才能进入峡谷，所以，殿下，我在外面等您。塔文部怎么突然有族人闹事？我必须得回去处理。仅仅是一座没有生命的兽神雕像，竟能让我感觉到如此可怕的威压。那么它和这一尊是否有所关联呢？两尊雕像身体各处比例完全相同，身上纹理数量也一样，都是90729条，绝对是根据同一对象磨刻而成，只是两者纹理有细微差异。小雕像刻画细致，更有神韵；大雕像则纹理稍显凌乱，虽散发那般可怕威压，却不如小雕像生动。到底怎么回事？巴巴塔，合成巨型雕像投影。明白。即使是投影，也隐隐散发威压。既然其他都一样，问题一定在纹理上。巴巴塔，将其中一纹理分成2条。威压消失了，果然有门。恢复原先模样，但改变一条纹理的走向。恢复。又消失了。果然是雕像纹理不同所致，两者的细微差别有什么奥妙？只有亲手磨刻一遍，来体会纹理所造成的区别。金角巨兽，
大雕像。没有丝毫威压，再试试小的。 完全无视，小雕像仅仅磨刻到第12条，就受到无形压迫，不但作用在尖角巨兽身上，甚至作用于灵魂，连魔杀族分身和人类本尊都受到了影响，太不可思议了！这股威压远超雕像本身。 是一种根本无法反抗的力量，它究竟来自何处？莫非附近隐藏了一个实力远超过我想象的超级存在？机会来了！是他吗？不，他只有解除3阶，那么就只有宇宙运转规则有这般强大的力量了。我的魔刻行为触碰到了宇宙法则，因此遭到反弹。人类。 去死吧！可恶！法则运转无形无情，一切行动被锁死了。第7重，一棍轰天地，西药金角族，不得好死！我在不使用其他能力的情况下，看看能否击败他。 那些纹理是通过排列走向，构成了类似法则密纹的玄妙玩意儿，联动金木水火等某一种法则的宇宙波动，这才产生的威压。我可否稍作模仿？虽然无法像雕像那般引起波动，但已经有如此威力。 殿下，不是人类，你们永远也不可能奴役我族。要杀要剐，我一人承担，给个痛快。殿下。 不是人类，你们永远也不可能奴役我族。要杀要剐，我一人承担，
给个痛快！还敢胡言乱语！等等，我也跟你一样，有立志要守护的家乡，守护人类。但刺杀特使这种形式，只会爆发更大的冲突，让更多的人受难。如果真要为族群而战，就留着这份力量，共同对抗虫族、妖族等这些杀害我们族人的外敌。我来这里，为的是让我们和平共处，共同发展获益。我不杀你，好自为之。好。罗特使，我们定严肃处理此事。走。地论来迟，还请殿下责罚。没事，这2尊雕像中蕴藏着宇宙巅峰的秘密，我还要继续参悟。可恶！本以为挑唆对人族怨恨颇深的悲囚，不论他俩谁死，都会激化种族间的矛盾。我在趁乱出手，轻松完成主人的任务。可惜，现在看来，要杀掉罗峰还得另作筹谋。小型兽神雕像是我从兽神生存之地血肉世界中带出的，应该算是原版。而那大型雕像，估计是某个超级存在雕刻的较低层次的翻版，所以不会遭到宇宙运转法则压制。我可以先从研究大型雕像的纹理入手，纹理引起的波动。仿佛连绵一体。原来如此，那9万多条纹理应是一笔雕刻而成，从而形成类似法则密纹的东西。悟透此等奥秘，对如今的我来说太过遥远。但我可以通过不断的练习，按照强者施展秘法的轨迹，1遍、1万遍、1亿万遍的临摹，逐渐精准后。就会自然而然感应到一些法则波动，从中得到一星半点，便受用无穷。由魔杀族分身盯着小型兽神雕像，将神韵意境融入潜意识之中。金角巨兽在雕刻时，就能不断体会这股神韵，向其靠近。啊，是波动！临摹了500多万次，终于引动了宇宙本源的一丝波动。将兽神意境融入金角巨兽的4天1掌后，威力竟有了如此可怕的提升。看来方法可行，那么。就再次长期驻扎潜修吧。金角巨兽可继续参悟兽神意境，而我该开始修炼控制虫族母巢的万星控魂秘法了。要控制地球上界主级的虫族母巢，需要炼制万星控魂秘法第3层百星境。正常界主巅峰精神念师需要100万年才能炼成，但你在魔音山得到传承后，精神波频已达到3200，应该会快许多。到100多年过去了，他2人在那儿一动不动，始终没机会杀他，真是一点办法也没有。万星控魂秘法第3层已炼成，是时候启程回地球。解决虫族母巢了。我的人类本尊总算达到玉柱级9阶巅峰了。
气息室。魔云藤也成功进化到界主级了。当初主人培育的魔云藤到界主时才108根主藤外，你现在已经达到了216根。不过魔云藤进化的越完美越优秀，突破成为不朽神灵就越难。放心，终有一日，我一定会让你进化成不朽神灵的。接下来该是金角巨兽了。一直以来都无法融合这第100颗血络荚，这一次也许能成。身体突然产生了前所未有的剧痛，难道这就是突破瓶颈的预兆？撑住！一定要撑住啊！终于成功了！我能感受到，一旦淬用血络之力，力量会飙升11倍。如果配合本尊天地第2层以及天赋秘法强化，将能够达到110倍的战力。殿下，我们已到达地球。好美丽的星球啊！几百多年前也曾经满目疮痍过，所以我绝不允许那样的景象再次发生。三弟，重塑母巢的异动又加剧了，你真的有收服它的办法了？接下来就交给我吧。迪伦，带大家撤离，他们的安全就拜托你了。是，殿下。风，小心！能够育出亿万丑陋虫族战士的虫族女王，却这般柔美。即便虫族女王处于沉睡状态，依然能感受到她强大的精神力。这股力量足以蛊惑心性不坚定的界主强者。这应该就是她的能量核心，竟足足有1万个。事不宜迟，唤醒秘法。糟糕，他醒了！
修炼心境不只能修正你的心态。天赋密码强化。主人，你可有名字？回主人，我叫伊琳娜。伊琳娜，我若命你对抗你的族群，你可接受？继任主人，必将永生侍奉。主人一切指令，伊琳娜都会绝对服从。好，你现在是界主巅峰，我若想将你培育成不朽，需要什么资源？我自身的法则能力还没有达到成为不朽的门槛，所以还言之尚早。不过，我可以帮助主人培育虫族战士，成为助您作战的有生力量。虎甲虫族擅长防御，力量强大，在作战中起到攻坚作用。风影虫族速度极快，攻击极强，但身体脆弱，适合探测敌情。猎桃，最强大的虫族战士种类之一，身体强大，战绩高超，且极为狡猾，是绝对的战斗机器。该如何培育？有3种方式。第一种是直接消耗宇宙晶，第2种是使用金属残骸、巨兽血液等作为原材料。最后一种，虫族的尸体可以作为再生材料回收利用。如果主人能用很低的价格购买到虫族尸体，那就非常划算了。看来有些人的作用可以体现出来了。虫族势力一直对人族虎视眈眈，多有动作。为了能与他们抗衡，我要打造一支100万界主的虫族军团。虫族母巢解决了。你没事吧？没事，我已知会了5大国首脑，这下他们也可松口气了。哎，这么多年悬着的心，总算可以放下了。三弟，地球没你不行，所以这次就多待些日子呗。晚上准备了家宴，给你接风洗尘。不过现在还有时间，要不要先去忆苦思甜一下？忆苦思甜？有必要连衣服也穿得和以前一样吗？穿着以前的衣服，不是更有感觉吗？而且你现在是大名人了，不乔装打扮一番可不行。走吧。穿着以前的衣服，不是更有感觉吗？而且你现在是大名人了，不乔装打扮一番可不行。走吧。没想到我们的高中、这条街，还有这间汉堡店都还在。地球改造计划启动时，
大家一致认为你成长的环境很有纪念意义，就保留了下来。还是当年的味道。我们老大要清场，还不滚出去！等你们！啊，都滚，都滚！你别太嚣张，这里可是扬州城。对，这是扬州城，罗家的扬州城。罗家？别说扬州城，整个银河系都是罗家的。惹了罗家，谁也搞不住你。这个人惹了罗家，不好过了。就是。我倒要看看是谁。啊，是罗家的天才，罗彦成少爷。罗彦成，姓罗。你的80岁，老大，做事说话不分场合吗？别丢我罗家的脸！没事吧？我小弟多有得罪，日后一定严加看管。你先回去好好休息吧，路上小心。找个没人的地方教训教训他，我不想再看到他了。哎，明白。你是谁？你可知我是罗家的罗彦成？你还知道吗？你是罗家的人。惹了罗家，你在地球不，你在银河系都别想好过。这就原形毕露了。我倒想看看你打算怎么做。家主，罗峰回地球了，真没想到还能见到银河领主。回家去。是。刚才发生了什么？怎么回事啊？走吧。这里辈分最低的是你的11世孙，现在的家族成员已有2000多人了。那位就是家主大人。天哪，我还是第一次见到真人。这些年多亏了老大的资源，我们几人才能突破至御主级，提范更是已经突破到了界主级。感谢老大。哎，和我客气什么？我们都是一家人。萍萍这些年为公司带来了许多收益，已经是宇宙中新晋的投资新秀，前途不可限量。谢谢叔叔，不过我已经几百岁了，能不能别再叫我萍萍？干得不错，老爸。小海，好小子。听你妈妈说你还在外历练，怎么？是我让妈妈先别告诉你，给你个惊喜。老爸好不容易回到地球，我怎么能不回来？好。哇！爷爷通过爸爸给的资源修炼，已经突破到宇宙级了。啊，爸妈！小风，妈妈好想你。小风，
爸爸最近在玩网络虚拟游戏，我还在里面建立了工会，能指挥千军万马。哎呀，真是越老越爱出风头。曾经，我只是想为家人换一间干净舒适的房子。如今能看到他们这样开心快乐，真好。什么？老大，人齐了。这些年，听闻你们在各个领域都有所建树，并为地球改造计划做出了许多贡献。这是好事，我会予以褒奖。但是，还有一些人利用家族的势力和资源，做一些令人不齿的事。身为罗家人，就要有罗家人的规矩。罗彦长，你的劣迹已经全都汇总到我这里。关于对你的惩罚，族内会以公开的形式进行审判定夺。享受完这个晚宴，就在家里等候通知吧。是。晚宴开始。来，多喝点啊！让那不是更好？不会的。他没什么重罪，最后的判决应该就是去矿物星球服役3到10年。磨磨他的性子，也算是对其他人的警告。对了，一会儿晚宴结束，给你看样东西。空间秘法掩盖了宇宙坐标。要不是不能让虚拟宇宙公司发现痕迹，我便随手破解了。如今想要宇宙穿梭，还得多花些时间。这是在执行地球改造计划时出土的。我们进行了实验，媲美太阳内部的高温都对它不起作用，至少是 F 级金属硬度。根据挖掘时它周围的出土物勘测，这破裂金属板在地底最起码有6亿年的历史，可它却没有丝毫腐朽痕迹。好轻，触感也如玉石一般。奇怪，无法渗透。检测不到信息。无论是虚拟宇宙公司的资料，还是金角巨兽的传承记忆中，都没有找到相关信息。阿峰，这到底是什么东西？你知道吗？宇宙坐标确认，已经抵达目的地第13小队，开始执行探查计划。队长，是哪个不朽将我们直接送到这儿的？
我还没见过组织内的不朽神灵呢。闭嘴！这连我都没权限知道。我们的任务就是在地球潜伏下来，搜集有关罗峰的情报，并在主人进行大计划时，寻找时机配合，将其一举灭杀。这块金属板一定有来头，肉眼看不出，用念力再探试试。奇怪，念力似乎根本没有碰到金属板，反而直接渗透进了内部，但内部又设有一层层阻碍，深不见底。我倒要看看最底层到底是什么。这个字你认识吗？这是夜神族的文字。夜神族。夜神族是一个强大的神秘种族，很少和外界接触。他们数量稀少，但个体极其强大。你成为原始秘境成员后，我才从库中得到零星的关于夜神族的资料。特使大人，有关虫族尸体一事，域外战场上所有垃圾残骸都会被宇宙星空转换，直接送到垃圾星域。那儿驻扎了大量人员，专门负责分类贩售。你直接联系我的一位朋友即可。我将他的虚拟宇宙网络号发给你。他是9大垃圾星域之一雾龙星域的其中一位负责人。好，多谢。燕神族金属板一时难有进展，不如先去购置虫族尸体，好让伊琳娜早日开始培育虫族战士。主人，有必要亲自见这个罗峰吗？派小的来不就行了？一个小家伙，你懂什么？要知道他老师是真眼王。他现在的贴身护卫是真眼王最优秀的徒孙，据我所知，实力已经达到封侯级不朽。他就是金羽侯的那位朋友，也是9大垃圾星域之一雾龙星域中掌控大权的其中一位负责人。龙爵王，哈哈，罗峰，不愧是这一轮天才中最被看重的几人之一，
这份气度便是不凡。坐。听说你要弄些虫族尸体，要多少？界主巅峰级，1000万军。1000万，还都要界主巅峰？真是狮子大开口，这差不多是主人一次所能批下的交易额上限啊！是不是不太方便？9大垃圾星域，任何一个都比宇宙国还要富有，所以星域最高管理层一共有5人，分别来自5大势力。交易额一旦超限，就得找其他人联合审批了。幸好，你要的还在我的权限范围内。这么凑巧，那就麻烦龙爵王了。哈哈哈哈，包在我身上。稍后乌龙星遇见。前段时间找大哥根本联系不上，大哥这100多年在忙什么呢？不会光谈恋爱了吧？哦，昨天刚结束在混沌城为期100年的修炼，我现在正离开初始宇宙，在前往巨福斗武场某宇宙秘境的途中。混沌城？要进混沌城，那可是非常艰难的。也就去精英训练营，有一些际遇。青青也帮了我不少，我得以崭露头角，被巨福斗武场核心层吸纳，得到在混沌城修炼的机会。巨福斗武场的核心层啊，整个前5宇宙国都不一定有1个被选上。这么惊天动地的大事，你居然忍得住谁都没说，还这么平静。我现在还只是核心层最外围，有什么好骄傲？我的目标是最核心的巨福秘境。老三，我们也要好好加油了。雾龙星域到了。每10万具界主巅峰虫尸为1单位，开价1万。1000万具，刚好是100万混元单位。这么高？这是5大势力共同定价，无人能改。不过，就算同是界主巅峰，最顶级的虫族和次等之间，价值也是天差地别的。这是200个编号，每个代表一个商品单位。我已事先筛选出了最物超所值的，你可在此基础上挑选最优的100单位。剩下的金属牌还我即可。多谢龙爵王。另外，凡购买价值100万混元单位的商品，可以得到去垃圾山找宝的机会，为期1年，限于戒指容量范围内。找宝？每天会有无数残骸被转送至此，那些有价值的自然是分类售卖，还剩下大量价值不高的。就会被聚集到一处区域，给购买者随意挑选作为附赠。怎样？成交的话就缴费吧。100万混元单位已入账。哈哈哈！罗峰，走，我送你进存货区。收到最新消息，3号罗峰刚在雾龙星域花费100万混元单位。据推测，这样的巨额交易完成选购至少需要10到30天，而在那储存无尽残骸的区域，是禁止不朽神灵进入的。也就是说，这是我们的好机会。趁他还未真正崛起前。予以灭杀！6号棋子，启动。
毕竟贵重货物不计其数，一旦遭到偷窃，随随便便就可能损失过亿。不朽神灵可以神国传送大量物资，在瞬间逃走，所以选购货物绝对禁止不朽神灵进入，就连权限不够的界主也不得进入，因为说不定他们被谁控制，偷偷在体内藏着个不朽神灵，可就糟糕了。哼！你们过来。奇伦，你先回去等候。殿下独自一人，可要小心呐。哈哈哈哈哈！小心什么？这里可是雾龙星域真正的重地，整个星域都在监控之下，还驻守着宇宙尊者那般强大的存在。那行，你就跟着他俩安心找宝去吧。殿下，请告诉我们您的星属牌号。一一检视这200单位货品，大概需要13天左右。殿下，请跟我们来。兄弟们，快进虚拟宇宙！巨幅的5场域主级生死战，慢了就错过了。殿下，这是您那200单位中的第56个。糖类虫族3种，甲类虫族18种，鼬类虫族2种。不错，顶级虫族占了过半。这一单位大概能培育出2万头界主巅峰虎甲虫族。殿下，您看那边就是垃圾山，他们分散在雾龙星域各处。您要不要顺便去找宝？不急，还是等选好货品再逃不迟。哎，怎么，科斯尔要出去啊？无聊得很，我准备去找宝试试运气，你去不去？这种万年一次的福利，我一下发就用了，哪像你这么会藏？走了，祝我淘到宝贝。你就做梦吧。去下一处吧。我界主9阶巅峰，他域主9阶，只需解决身边那2个护卫，3号目标就孤立无援。目前已看了近半数货品，就得出的数据来看，能培育出2至3万界主巅峰虫族的占2%，1至2万头占58%，1万头以下占40%。求救、回应、安排，即使是宇宙尊者用神国传送高速支援，算上这一系列流程，让罗峰成为尸体的时间足足有90秒。已经是十分理想了。如果按正常途径购买宇宙晶，要付出250万会员单位。现在我只花了1/2不到，就能达到预期，甚至可能培养出超过150万头。殿下，您看周围其他单位，明显不及您的。龙爵王给殿下安排的，绝对属于上品。龙爵王对我的确不薄。
就在前方3、4单位处有人，是自己人，能在这茫茫雾龙星域碰到，太走运了。科斯尔，能碰上你真是难得。我也是发现了3个信号点，才没急着离开。罗峰，周围那种监测信号消失了。监测信号怎么会突然消失？仪器故障，还是？极近距离刺杀2个界主巅峰又是0.01秒，我有90秒的时间杀死你。暗杀者，快逃！死！侵蚀攻击，虚空之塔。竟然无效！他一个女主级9阶怎么扛得住我的灵魂攻击？这刀轮看似无穷无尽，却只有999片才是真实，其他都是世界之力变化而成。如果你只是这等实力，那就去死吧！虚拟宇宙公司成员罗峰在雾龙星域内遭受刺杀，赶紧查出事发地点。未检测到战斗迹象，这名暗杀者的真实实力竟然是不朽级，能安排这等强者潜伏在雾龙星域内部，难道又是重组？排查出监测仪器损毁的监测点。就是这里，有暗杀者事先摧毁了监测仪器，即刻派出附近监测点成员前往目标地点营救。您的权限不足，若要提出救援命令，请向系统提出申请，并与巨斧斗武场、宇宙佣兵联盟、宇宙第一银行、宇宙星河银行的负责人达成一致。够了！游戏时间结束，人类，你的未来将由我亲自埋葬。等我们赶到目标地点，至少需要90秒以上。以罗峰的等级，
几乎不可能熬过这么长时间。殿下，你一定要撑住！竟然还有一头金角巨兽保护着你！哼，看实力，不过是界主级高阶，它保护不了你。哼！不朽级别的本源法则力量，以我的金之领域极难抵御。那么，我就将体内世界投射弹丸形成一方世界，释放出更强的金之法则力量。世界投影。对不朽而言，法则领域根本不是主要的攻击手段，就算你的世界投影能抵御，也是无用的。本尊天地第二重。天赋秘法强化，他的力量忽然增长了10倍，但即便如此，不朽级别的力量也不是你能抗衡的。眼下只有动用血络之力，结合兽神意境，施展最强的一击。四天一肘，这一击的力量是正常界主巅峰的千百倍。离开近处，竟然还不能击败一个普通不朽神灵。我不朽神灵竟然无法击败界主级的金角巨兽！好，时间来不及了，再强持下去，等人类方救援一到，便一切成空。那人类被这金角巨兽收入体内世界保护起来，不杀死金角巨兽，根本无法杀死罗峰。既然如此，都给我去死吧！1万年积累的不朽神力以自爆的形式释放，威力不亚于超新星爆发。
千万不要有事啊！幸好在交战之初，我就让魔煞分身将元和带离作战区域。只要元和不受影响，金角巨兽的身体还可以再次孕育出来。我们素未谋面，对方却不惜以命相搏，事有蹊跷。 我必须上报公司。比起上报，不如先想想之后怎么和龙之王解释。仅凭玉主级9阶实力，是怎么逼得不朽强者自爆的？若真细究起来，你夺舍金角巨兽的事，你就瞒不住了。这是我通过特殊渠道购得的，名为世界戒指，不仅储量空间极大，还能容纳生命体藏匿其中。要瞒天过海，得以它为基础，展开一些想象。 殿下，殿下，你没事吧？科斯尔突然发难，光凭我根本无法敌他。不过幸好，我随身携带的世界戒指里藏有我的一名戒主级仆从。原来你还藏着一张强力底牌。 但一阶戒主要如何与不朽抗衡？他接近科斯尔，引爆了火神元晶，这是机械族的科技武器，其威力与普通不朽自爆的威力相当，两人也因此同归于尽。多亏了他，我才能逃过一劫。是我们雾龙星域内部管理不力，才让你遭遇凶险。回头。 我们会把300单位的虫族尸体赠予你，作为补偿。多谢。不过，科斯尔以及2名随行人员都已死亡，罗峰，你可能会有些麻烦。这是雾龙星域的问题，罗峰殿下怎么还会有麻烦？因为死无对证，罗峰无法摆脱杀人嫌疑。 我与他同为虚拟宇宙公司成员，立场自不必说。但雾龙星域的事务是5大势力的负责人共同决定的，其他4大势力未必会向着我们。尤其要注意的是眼烛王。眼烛王，眼烛王来自巨斧斗武场，该势力本就与公司旗鼓相当，加上他本人背景深厚，所以在雾龙星域管理层。 他一直是最霸道的一个，同时，也是在各事务的决策上占据最大话语权的人。哦，他真是这世界上极为罕见的，可以用美丽来形容的男子。眼珠王前辈，你就是那个真眼王的弟子，罗峰。我听说过你，眼珠王。 这个事情很简单，罗峰是我虚拟宇宙公司的绝顶天才，被排进异族的暗杀名单当中也是难免的。幸好罗峰成功躲过一劫，这案件也可以早点了结。真相或许真如报告上所言，但要是罗峰早就计划好杀死3名内部成员，趁机窃取大量虫族尸体单位呢？我现在在和龙爵王讲话。啊？眼珠王，没必要这样。有必要。这次爆炸，雾龙星域损失过1000万会员单位。不管是我雾龙星域内部有漏洞、有奸细，还是这罗峰故意偷奸耍滑，布了这个局，我们都得弄清楚真相。
宇宙第一银行的达念王，宇宙星河银行的曾宇王，宇宙佣兵联盟的尹歌王，这3位负责人都同意采取进一步调查的决议。龙爵王，就只剩你了。看来眼珠王早就已经打定主意，还事先和其他负责人通了气。他到底是为了负责，还是在故意针对我？我尊重各位负责人的选择。放心，我会保证罗峰安全，确保审问公平公正。罗峰，我问你，报告上说，科斯尔杀死其余2名内部成员，并打算刺杀你。对抗过程中，他展现出不朽级别的实力，最终是你的仆从引爆火神元晶杀死科斯尔，是否属实？是。这火神元晶，你是从哪里购买？可有银行的扣款证明？眼珠王，注意你的行为，也是在实时监控下的。需要我回答问题的话，请先放开我。说。没有扣款证明，没有证明，相当于凭空捏造。获得宝物的途径有多种，或是通过冒险偶然所得，或是在拥有独立支付系统的异族聚居地购买。没有扣款证明，不代表我不曾拥有的。譬如这把E9级镭射枪，是我在魔山中获得的。虽然查不到扣款证明，但它就是在我手上。那你的那位仆从又是哪儿来的？他的身份信息呢？我的仆从泰悟也是在我执行修炼任务时收服的，他在交易系统里也没有记录。你区域主级，要怎么让界主级听从于你，甚至牺牲自己？因为我已掌握灵魂控制类秘法，誓约魂印。誓约魂印，陨墨星。没关系吗？陨墨星还有传人的消息，若是被外界知晓，以你现在的实力，加上监察特使的身份，危险系数相对当初已经大为缩小。再说了，我也不能为了保守秘密，眼睁睁看着陨墨星传人被抓起来啊！我的飞船新陨墨星号，正是我从陨墨星主人呼延博那里继承得来的。眼珠王前辈，这应该可以作为实证吧？看来是一场误会。眼珠王，不如我们……审问还没有结束。要证明你的清白，只有一条路，那就是将你的灵魂毫无抵抗地袒露在我的面前。放开你的灵魂防护，让我把你的记忆彻底搜索一遍。巨兽的事情就会暴露，而且假设这眼珠王存有坏心，渗透到灵魂深处进行探查，轻则失去记忆，重则成为白痴，乃至灵魂崩溃死亡。抱歉，我不能将自己的命运放到别人手上。狱主级小鬼竟敢质疑封王不朽的能力！眼珠王，
人人都有不可言说的隐秘之事，岂能让人随意查看？更何况，罗峰是我虚拟宇宙公司的天才，我又怎能容许这等危险的事发生？龙觉王，你想包庇嫌犯？燕楚王，我还没问责雾龙星域为何保护不力，你竟然再三责问我。我会立即将这件事情上报给真眼王老师以及九剑尊者、天石公主2位前辈。九剑尊者、天石公主，不管你扯着谁的名号，嫌疑没有消除前，不得离开。既然你不敢接受灵魂探查，那我便派人去往事发现场搜索证据。龙觉王，在此之前，你可别把他放走了。燕蛛王在听到九剑尊者和天石公主的名头后，明显有所收敛。放心，既然你仆从使用了火神元晶，那现场一定有遗留的证据。等燕蛛王调查完毕，你就没事了。但我还是不放心。科斯尔的真正死因是自爆，并非火神元晶爆炸。要是燕蛛王在现场真的查到什么蛛丝马迹，又免不了一番牵扯。在他搜查结束回来之前，我得想出脱身的办法。既然是有异族势力暗杀，理应把重点放在暗杀者身上。但不知为何，燕蛛王却处处针对我。这恐怕还是为师的缘故。您认识他？何止是认识，那燕蛛资质平平，却有一个强大的父亲，名为石火尊者。他作为巨斧斗武场的绝世天才，为了燕蛛这一个独子，耗费了无数资源和心力，到头来却把燕蛛宠成了一个心胸狭隘的家伙。他嫉妒真正的天才，所以当年在我崛起的时候，他就跟我斗上了。不过，却被我狠狠蹂躏了一顿。就这样，跟我斗一次，他输一次，最后成了死敌。以此人的心胸，他来找你麻烦，我毫不意外。一来你是天才，二来他恨我入骨，却拿我没办法，只好拿你撒气。难怪他那样嚣张霸道。但整个乌龙星域，就找不到可以压制住他的人了吗？放心，那燕蛛就算再霸道，也没资格决定我虚拟宇宙公司成员的命运。你等着，为师自有办法。可惜没找到罗峰设局杀人的证据，主人恐怕要失望了。笨呐，负责调查的是我们，要捏造证据还不简单？燕蛛王，现场一定有火神元晶残留的痕迹在吧？我们并未发现相关痕迹，只发现科斯尔的一些装备残片，并推断出他唯一的致命伤来自背后，可见是被偷袭致死。罗峰，你怎么解释？我并未从背后偷袭。你若再不说实情，我就将你押送到第1星域牢狱，身处人类疆域最严厉的监狱之一。不怕你不开口，你不会有这个机会了。真言，哟，燕蛛，多年不见，你还是那么喜欢摆着一张臭脸呐！明明是你擅自扣押我们的公司成员罗峰，怎么反倒做出一副自己有理的样子了？你的弟子涉嫌杀死我雾龙星域成员，即将被押送到第1星域牢狱。放了他！哼！哎呀，现在才想求你老师帮忙。哼！告诉你，晚了。这不是求情，是奉上面的命令。谁？
我尊者以杀戮铸就威名，就连你老爹都得敬让3分。你也可以擅自行事，不过别忘了，当年你杀我不成，反被你爹关进。你和你的弟子都一样嚣张，但这事没完。老师，当年父亲不愿杀你，反而将我打入第9星月牢狱，整整1000年。这份痛苦，我一定会加倍奉还到你们师徒身上。维尼恩，你即刻前往地球，将这枚不朽经藏匿起来。是。这是你用金属牌挑选的100单位的货物，也就是1000万具借助巅峰级虫族尸体。这300单位是之前说好的补偿，不过其质量定是不及你亲自选的了。多谢龙爵王。培育虫族战士正好可以用龙爵王赠送的300单位试试效果，我自己挑选的，日后留作他用。谢什么？这次让你受委屈了。那眼珠王虽然是巨斧斗武场的人，但也不能一手遮天。你可是公司极力培养的精英天才。眼珠王阴险狡诈，怕是还有什么后手。龙爵王，关于刺杀我的科斯尔，可有探查到什么线索？公司已派人在查，线索初步指向太金宇宙国的蓝海星域境内。之后若有新动向，我会及时知会。对，罗峰兄弟难得来一趟，不如正好找找宝。正有此意。龙爵王这几天放下公务，亲自陪我挑选虫师，我已实在过意不去，所以这次就劳烦这2位引领者跟随我即可。好，你们2人跟随罗峰。一旦透过监控图发现有人靠近，立即避开，不允许任何人向你们靠拢。是。从今天起，你就居住在这儿。我会把300个借主虫族单位交付给你。300单位，那是……哇！我想知道，你培育借主巅峰虎甲虫族速度怎样？伊琳娜。啊，回主人，毕竟是借主巅峰虫族，每一头都蕴含极强的能量。我一天只能培育10头，10头，也就是说要300年才能培育出100万借主军团。不过反正我修炼也得很久。好，那就开始吧。是，主人。虎甲虫族
100万借助军团的开始。我必须不断变强，才能在这险恶的宇宙中生存下来，守护我的家园，我的根。啊！怎么回事？我的皮肤隐隐发麻，全身的细胞都在沸腾，似有一股无形的磁场在远方召唤着我。停下！向左，这个方向，全速前进。不是这里，不是这里，也不是这里。身体感受到的召唤在不断加强，证明我的方向没错。那到底是什么东西？体内细胞的沸腾似乎到了临界值，就在前面。就是这里。我是10万公里每秒飞了16天，可算到了。那你们就在这儿休息吧，我自己去就行。那就谢谢罗峰大人了，我们会在附近防止其他人靠近这里的。进了！糟了，我的念力竟然阻挡不了。火云腾，是活性物质，就是它的召唤。可这是什么东西？好像要急切地钻入我的皮肤，而且为什么单单在召唤我？是因为我体内血肉精的力量，还是我曾短暂研究过那块焰神族金属板的缘故？这很可能是域外战场某场远古战争所遗留的装备残骸。他是想与你融合，成为你的甲胄。谨慎起见，先把元核保护起来。那就试试吧。好强！单单一个碎片，就足以媲美借主9阶的力量。不过，我的身体也感受到了很强的压力，还有其他的召唤员。走。这些时日里，我已经搜集了232块黑色甲壳，12块银色甲壳，1块碎裂刀片。这银色甲壳比黑色蕴含的力量还要强，不可轻易尝试。至于这些黑色甲壳，已经能够组成2套完整的甲胄了。那么，焰神族文字，看来果真和那金属板有关。这个“兵”字，意味着这套战甲属于焰神族军队中底层的士兵吗？好，那这战甲以后就叫兵甲了。这个“兵”字，意味着这套战甲属于焰神族军队中底层的士兵吗？好，那这战甲以后就叫兵甲了。好难受，我喜欢。你现在的力量
90个界主级巅峰强者的力量在你身体里汇聚。天哪，这是拔剑四顾心茫然啊！早就没有东西给你拆迁啦。你身体承受的负荷，恰恰证明了冰甲蕴含的潜力。催发冰甲的全部战力，需要界主巅峰的身体素质。届时，你便能催发出足足1000倍界主巅峰的力量，都快追上当年主人的实力了。没想到这冰甲竟然蕴藏着这么强的力量。不过我能感觉到，凭借我现在的人类身体，还不足以发挥出其全部的实力。冰甲这么强大，突然觉得我身体的这些苦痛都不算什么了。罗峰，科斯尔刺杀事件的线索有进展了。公司探查人员将线索锁定在了钛金宇宙国的薄墨星。正当他们告诉我线索的时候，通讯却突然中断了。而之后，我们观测到薄墨星爆炸了，连同上面的221居民。为了灭口，他们竟然牺牲了这么多人命。不过我还是收到了他们临死前传递的部分信息，其中指向了一个所在：前无宇宙国境内的梦幽帝国。虫族的渗透和入侵远比我想象中要严重。我已同龙爵王将指向梦幽帝国的相关线索上报，不知公司会作何处置。虚拟宇宙公司发布了金角任务，看来你们提供的线索起作用了。梦幽帝国的神主要害，原来被虫族操控的人是他。青角一族的领头人极易被针对报复，以后虫族对你的暗杀只会更多。尽管放马过来，终有一日我会将虫族从人族疆域彻底驱逐。行动队，前无宇宙国第9军团均集结完毕。罗特使上任以来，不仅成功摆平金角族冲突，如今公司又令我第9军团秘密集结，听候你调遣。是又有什么大举措？尹雪侯率领的第9军团可是域外战场的正规军，此次行动还要靠您助力。很好。看来你确实能胜任我军帅位。金角族选塔文部长老四番旗携队面见罗特使。四番旗长老，各位请跟我来。此次任务绝密，虚拟宇宙公司已屏蔽梦幽帝国全境通讯网络，舰队内外一举一动也会受到公司实时监控。行动目标为将虫族爪牙要害家族共1.2亿人尽数歼灭。金角族塔文部行动队不朽级巅峰战力共6人，听从罗特使调遣。前无宇宙国第9军团，不朽神灵100人，界主1万人，域主10万人，
宇宙级战士100万人，以上听从罗特使调遣。酷！上百位不朽神灵参与的大型作战，将用你罗峰毅然统领。行动开始。盟游帝国共有军事据点50个，皆由要害家族成员掌控。除帝都星亲卫部队外，帝国的全部军力都集中于此。第9军团分派50个星际舰队负责突袭击毁据点。已标记定位的1.2亿要害家族成员，由20个舰队锁定击杀，切勿上级平民。务必同时行动，一举拿下，确保他们没有相互预警的机会。29个舰队封锁包围帝都星，任何逃逸的飞船一律摧毁。另留1个舰队跟随我，于帝都星上空准备应急支援。塔文部行动队前往帝都星皇宫，解决梦幽帝国的神主封侯级不朽神灵要害。神主到！拜见神主！拜见神主！好热闹的宴会！快看那个站在台上的小娃娃！放肆！
汇报当前作战情况。第9军团现已摧毁梦幽帝国全部军事据点，击杀要害家族成员0.68亿人。塔文部行动队目前进展顺利。 对劲。不朽神灵一旦炼成不死之身，任何一个细胞碎片，即使被轰碎，也会再度凝聚起来。 容易。虫族的灵魂攻击手段，竟然跟真正虫族施展的一样。雕虫小技。 Yeah!
是让我等把爆炸控制到最小范围，真是心系民众啊！我们没有看错人。报告，要害已死，处理完毕。很好。现在要害已死，我命令1至15舰队随我进行登陆战，于星球各处击杀要害残部。是。银雪侯留下，督导其余舰队重筑包围圈。是。领命！各位不要怕，我是前无宇宙国第9军团战士，前来剿灭外族奸细。朋友帝国的同胞们，你们的君主要害及其党羽被虫族渗透操控，一直以来利用职权使我人族蒙受极大损失。我奉虚拟宇宙公司之命，已将其剿灭。但民众是无辜的，公司会尽量减少不必要的伤亡，并帮助你们重建家园。强的威压，即使相隔1000万公里，依然能感受到极其可怖的气息。这是不朽级虫族母巢。它竟然直接出现在人族疆域，是神国传送。数千名不朽虫族战士。罗峰，快跑！所有人撤离！所有战舰开启最大加速度。
不朽，立刻汇聚法则力量，在队尾建立一道屏障，尽量抵挡冲击，让舰队进入爆炸推力进一步加速。遵命，遵命。 各舰队速度不减，行进中重整队形。注意，右后方向，虫族母巢又追来了。甩都甩不掉，快，超光速进入宇宙穿梭。不可，在暗宇宙中没有光速限制。 不朽虫族的瞬间迸发速度将远远超过舰队。罗特使，你若信任我，请进入我的一方世界，由我带诸位逃跑。出的能量球影响了这片区域空间法则的运转，斯潘奇长老危险了！空间封锁，无法施展瞬移了。马上要回到元宇宙了！可恶，回到元宇宙了！
者，全是封侯封王级不朽。确认神国传送的目标位置，其余队伍击杀留在星域内的虫族战士。是。殷雪侯，第9军团的伤亡情况如何？参战的30个星际舰队损失惨重。 虫族的集体攻击，导致帝都星被炸毁。当时正在执行任务的大量战士战死。讽刺的是，帝都星上要害残部也在这场爆炸中全部身亡。所幸另外70个舰队都顺利完成了任务，伤亡甚微。另外，9剑尊者已查出掩护虫族母巢逃脱的内奸莫离侯。 当时母巢正是借助他的神国作为跳板，再利用自己的神国坐标回到虫族疆域，以避免追查。虫族在人族疆域培养反叛势力，耗费巨大。虫族母巢未除固然可惜，但失去2名不朽级的内线，也算元气大伤。罗特使，9剑尊者麾下军团还通过内线通讯记录。 发现了虫族行动小队前往地球潜伏的任务日志。内奸被除，他们的下线自然难逃制裁。但若他们以罗特使的家乡为要挟，地球不是区区奸细小队就能够轻易挟制的。我不是一个人，我的身后还有一群绝对值得信赖的伙伴。想必在一段时间内。 虫族都难以在人族疆域掀起风浪。多谢各位，有你们帮助，妖害及其党羽才能顺利剿灭。族群战争无休无止，现在只是短暂的缄默。此次族群战争中所涌现的超级存在。 让我见识到了他们毁天灭地的可怕实力。若是这些存在将矛头对准地球，只怕……不死尊者，身为巨斧斗武场高层，实力甚至略强于石火尊者。这样的超级存在，为何会找上我？竟然透过屏幕对话就能轻易震动虚拟空间。
就是银河领主。是。让出银河系，你尽管开价。放眼宇宙，银河系并不具备特殊价值，为什么会被他惦记上？但拒绝，又恐怕会被他直接掠夺。我愿将银河系其他星球赠予您，只要保留地球即可。我的提议与你恰好相反，其他星球我可以不要，只有这地球我要定了。我们经过多年的拼死奋战，才有地球的今天。抱歉，我实在无法将它卖给您。还真是有胆色呀！我喜欢，我可以饶你一命。你在地球上随便送我块地，这事就算结了。最后，我答应为他提供地球的一座岛屿，以保住自主权。但这恐怕已经是此次不均衡谈判能达到的最好结果。怕就怕，不死尊者真的相中了地球的某种价值，而这种价值也会被其他超级存在看上。这地球很是偏僻，我们提前在地球留下坐标系物，也算占得先机。师弟，下一步该怎么做？我们都听你号令。这里是虚拟宇宙公司成员罗峰的住处，不知阁下前来，是否曾告知公司或罗峰本人？当然，我很快就会把这里即将改换门庭的消息告知罗峰。我愿意高价购下银河系，请前往地球商讨购买事宜。眼珠王以我家人为要挟，要强买银河系。这或许是眼珠王进行的报复行为，又或许是和不死尊者一样，看中了地球的某种价值。我们安插在地球的神国坐标不宜暴露，所以我选择在火星落脚。殿下，即使眼珠王在，我也会尽全力保护您的安全。全力加速。阿峰，爸，罗峰，我们又见面了。殿下，包括眼珠王在内，在场的共有6名蜂王不朽，12名封侯不朽，而且都属于巨斧斗武场。殿下务必小心谨慎。我明白，之前那位不死尊者也是，他们都是巨斧斗武场。不知道殿下专程来到地球，所谓何事？
我来这到底是为什么？邮件里也说了，我就是要买下你的银河系。废话不多说，你开个价吧，我们好买好卖。你绑架我家人，显然缺乏谈判诚意，我会即刻上报，请公司出面与巨斧斗武场进行交涉。嗯。 银河领主真是小心啊！坐。地球是我的家乡。一口价1亿混元单位。1亿混元可是普通部所的全部家当。银河系有这么大价值？我不可能卖掉我的家乡。 好好，够有气魄。我也给你脸面，出一个天价，10亿混元单位。10亿！眼珠王能给出如此雄厚资金，背后一定有失火尊者的支持。这也意味着拒绝他，会得罪失火尊者一派的人。我说过，我不。 给你脸，你是不要脸。那咱们就来不要脸的玩法。不好，以不朽的实力，世界之力能轻松掌控整个地球。 我给你2条路，第1条，答应转让地球所有权，你可以得到10亿混元和地球所有人类。第2条路，拒绝我，那么被我收进一方世界的数十亿地球人类全部死掉，一个不留。实力弱就被欺，弱肉强食，果然是生存铁则。你的回答呢？ 眼珠王，你用地球人类来威胁，未免太自降身份，让你选。老师，真言，除了黏在弟子身边，你就没有正事可干了吗？眼珠，你火气挺大呀，是不是还放不下当年被我胖揍的事情，就转头拿小辈来出气？地球之事与你无关，你要想横加干涉，我们师兄弟在此，可不会放任你嚣张。瓦合之祖。 还没有资格在我面前叫板。瓦合之祖还没有资格在我面前叫板。抓住罗峰！
待罗峰离开，我出手容易波及你们。看来你之前挨的揍还不够。追！要不是怕恣意进攻会波及地球和罗峰，你哪儿还有在我面前说话的机会？而在地球外，我就可以好好陪你耍耍了。散开！分开去找罗峰！罗峰不可能逃过6名封侯级的封锁。哼！有我们，你保不住罗峰。3人念力破击减速，另3人同我封锁飞船。破开船体，攻击罗峰。飞船同体以赤魂同木打造，极难破开防御。我们全体使用灵魂攻击。攻向船体内的罗峰。迪伦专精于灵魂修炼，能保护我一时，但他要同时面对6名封侯不朽的不间断进攻，不可久持。加上船体又被念力控制中，要脱身，必须等待恰当的时机。你的火焰法则跟你本人一样，华而不实。还想赢我？哎呦！什么？就是现在，巴巴塔！这是老师给我们创造的反击机会，全速前进！
炎蛛王，要麻烦你再飞一会儿了。混蛋！还没完！地球的价值不可估量，如果不能为我所用，就是莫大的威胁。我得不到，那么谁也别想得到。别以为地球就此无恙，我已在附近留下不朽奴仆。维尼安，你即刻前往地球，将这枚不朽金藏匿起来。是。就在此刻，我已安排他一击毁灭地球。欣赏这碾碎星辰的力量吧！我们早就发现地球外面有个可疑存在，原来是你的奴仆。他身上的信号屏蔽技术在公司面前不值一提，他的坐标位置早就同步给公司了。神国传送，你们胆敢！虚拟宇宙公司的援军，维尼安，这些是9剑尊者麾下的高手，每人散发出的气息威压都不输迪兰。罗峰，我等奉尊者之命前来保护你。谢谢龙玉王前辈。炎蛛王，你意图伤害我公司成员，我们必须做出处置。诸位，将他擒下！给我滚！瞬间化为灰飞，这就是借助级就能灭杀封侯不朽，成为不朽后直接封王，仅仅数10万年就成为宇宙尊者的石火尊者。拜见石火尊者！拜见石火尊者！拜见石火尊者！父亲，9剑尊者麾下即要擒我。你若好好潜修，早日达到能掌握那件至宝的地步，又何惧那些封王不朽神灵？是。龙玉，拜见石火尊者。是你要擒拿我儿？石火尊者，我等奉9剑尊者之命来保护罗峰，可眼竹要杀我公司核心成员，我不能不管，自然要带他回去听候发落。眼竹是我儿，还轮不到9剑来惩罚。奇怪，我丝毫没感觉。难道是怕我实力太弱，他有意高抬贵手？是。
在任何一个尊者面前不敬。真是强大！这般威压比9剑尊者还要略胜一筹，逼得整个不朽大军臣服在他脚下，连龙域王都不得不低头。你就是罗峰？我是，拜见尊者。这态度变得也太快，连9剑尊者都不放在眼里，竟然对罗峰这么客气。我让我儿来商谈购买地球之时，没想到他如此胡作非为。啊！父亲，住嘴！罗峰，我亲自来问你，能否将地球卖给我？要什么条件，尽管说。这石火尊者一向最宠溺儿子，今天就为一个外人对眼珠王大加训斥。别说罗峰只是数万纪元一出的天才，就算是1000万纪元难得，也不至于有这么大面子。尊者，地球是我的家乡，也是所有地球人的家乡。不管怎样，我不愿卖掉地球。他竟敢直言拒绝一个尊者，这是大不敬！哦，种族发源地。完了！以石火尊者的火爆脾气，怕是……对你来说的确很重要，我不勉强你。至于眼烛，怎么？父亲一般都叫我本名，只有生气时才如此生分。你做事越来越不知分寸，早晚会闯出大祸。这次必须惩戒，就罚你去第9星域牢狱服刑1000纪元。父亲，你怎么……够了！释放地球人，跟我走。见鬼了！就算是杀了罗峰，也不至于受这么重的惩罚吧？况且还是自己儿子，也太古怪了。将儿子下大狱，被小小狱主拒绝也不动气。地球还有罗峰，到底有什么特殊？罗峰，我带尊者有话相询。据查，巨斧斗武场不止不死尊者、石火尊者，还有更多宇宙尊者都派了亲信在来地球的路上。到底怎么回事？我也一头雾水。这么多宇宙尊者关注地球，你身为地球领主，不知道是为什么？禀龙域王，我也是才意识到其中蹊跷，实在不知地球到底有什么值得觊觎。尊者有令，从现在起，没有虚拟宇宙公司的指令，你不得对地球再做任何处置。是。这件事背后肯定有原因，但石火尊者这个态度至少不是坏事，你也不必多烦恼。事情解决，我也该走了。2弟、3弟，我们见一面，有要事。